道美综合报道，中国女星范冰冰乳温如同洋娃娃般精致，雪白透亮的肌肤更是许多女孩羡慕的对象。她对保养的狂热程度众所皆知，日前她 PO 出一段在飞机上护肤的影片，素颜时的完美肤质让人惊呼不已。由于工作的关系，范冰冰时常要在空中待很长一段时间，为了不让前噪影响皮肤，她独创了范式机舱保养法。只见她在飞往巴黎的班机上拍摄影片，由于需要10个小时的飞行时间，她便把妆全卸掉，并将眼罩当成画带使用。她在涂完保养品后开始大力的推揉脸颊，白嫩脸蛋立刻变得通红。她表示此举是让自己放松，更进一两边各按摩50下，并往下按摩至脖子，就连法令们也不放过，按摩后才涂抹精油及敷面膜，整个过程历时要3分钟。超费工保养法让粉丝直呼原来懒才是阻碍我变美的罪魁祸首，素颜还那么美，真让人羡慕。果然只有懒女人没有丑女人。范冰冰是许多人心目中的女神，翻摄自范冰冰微博，范冰冰素颜肤质仍然完美。翻摄此秒拍，范冰冰独创的保养法相当特别。翻摄自秒拍影片点我。